第76章面子。有了高燕的这个小插曲，我去布吉的压力更大。今天上午我陪老黄去拜菩萨，在大雄宝殿叩头的时候，我便许愿，行业网站一定要突破，菩萨保佑。我出来的时候看到老黄，心中便想我的行业网站要突破，老黄是最理想的客户。但是偏偏这事儿我还不能直接提出来，而是要绕个大圈子，让老黄意识到这是个机会。郑小军跟了老黄7年，跟的年数越长，他心里越怕这个人。仅此一点就可以看出，这个看上去猥琐、其貌不扬的老头，着实不是省油的灯，很不简单啊。老黄说喜欢拉我一起来庙里拜菩萨，因为我懂，跟老谢一起进寺庙。老谢大老粗一个，不仅不懂规矩，反而把践踏规矩当成一种光荣，这种人怎么能进寺庙？不是亵渎菩萨和信仰吗？我心想，你都知道老谢是亵渎信仰，为什么之前还是叫上他呢？再说老谢那边，他真的是个大老粗，寺庙里面拜菩萨的那点规矩，稍微用一点心还搞不明白，这里面的牵扯肯定不那么简单单纯。老谢的装聋作哑何尝又不是一种捧哏呢？真的是人生如戏，全靠演技。老谢的演技水平绝对也是影帝级的。我们出寺庙的时候，彭洪波开着别克轿车在外面等着了，见着我便笑盈盈的凑过来，陈老弟，想死你彭哥了，你最近都忙什么去了？一直没有跟我联系，以后可不允许这样啊。我忙道，彭老哥，今天主要是给你介绍一位贵人。我把他带到老黄身边，道，这是黄总，我们的皮鞋大王，他一个人有18个皮鞋品牌。我这么跟您讲吧，您去超市买皮鞋，所有的牌子都是他的，基本上他是把全国卖皮鞋的钱赚了1多半，哈哈。彭洪波忙伸出双手道，黄总您好，小姓彭，反正我陈老弟隆重介绍的人，那肯定不是等闲之辈，像我们都需要跟着学的，哈哈。彭洪波笑得特别的真诚，这就是老江湖的本事，这种场面的应酬对老彭来说根本就没有难度。我道，彭哥，今天我们先吃海鲜，吃饱喝足了，我再安排。就在布吉那边有个场子，包彭哥喜欢。黄大哥这边也经常没有在深圳，来一次不容易，反正我们就一个原则，一定要完号。彭洪波道，陈老弟，在深圳我是主场，今天你别跟我争啊，你给我介绍黄总这么好的朋友，这是提携我他妈如果不知道感恩戴德，那还做个屁的生意啊。我说这都是小事，关键是兄弟们在一起要玩得爽，这样我跟黄哥在前面，你的车跟在后面，我们一起走。我们到了布吉，谢明军已经安排好了，在饭桌上我又看到了郑小军，郑小军今天特别的热情，陪在老黄身边真的是风情万种，这个女人也真聪明，知道今天有外人在，所以她挤足了老黄的面子，还别说她这一出场出来，惹得彭洪波羡慕的很。当然老黄的虚荣心也得到了最大的满足，其实对老黄来说，他包个二奶图的是个啥，还不就图个面子，面子在关键时候要能撑起来。很显然今天这个场合就是关键时候，吃饭的时候免不了要谈到生意上的事情。彭洪波道，黄大哥，不瞒您讲，我这点小生意跟您比不了，我是做锁业的，前面很多年小打小敲，一直在积累技术，最近几年我们技术上突破了，造出了原子锁，但是这年头酒香也怕巷子深啊，我们在营销方面的经验又不够，幸亏陈老弟给我出点子，想办法，我们搞的第一个营销就是100万悬赏。彭洪波很健谈，把100万营销的前因后果又讲了一遍，然后又讲到了珠海的招商会，反正花花轿子人人抬。彭洪波重点就是吹捧我，把我吹得像是演艺中的高手一样，好像他黄金锁业能够成事，背后都是我的功劳。尤其是讲搞招商会的时候，他遇到了多少困难，然后我去帮忙搞了几天，结果订了上千万的货出去，好像我一己之力挽救了他那么大一家企业一般。很显然，彭洪波的这番话有夸大其词的嫌疑，但是不得不承认，他这个人厉害，通过吹捧我，其实也是在抬高他黄金锁业，因为在吹捧的过程中，他把自己黄金锁业今年的订货情况、产值情况都和盘托出了。实际上对一家做锁的企业，一年产值能够做到几个亿，可以肯定这绝对是一家相当成功的公司。黄海山的公司也很大，一年的销售额肯定也是好多亿，但是彭洪波在他面前也未见得就差了等级，所以彭洪波这么做是既抬高了我，又彰显他自己的实力，关键还趁着机会把老黄吹捧了一番，这就是商人的本事，方方面面都能照顾到，是为八面玲珑。聊得最高兴的时候，彭洪波忽然跟我讲，陈老弟，你们最近一个改版我看了，很满意，我的中国锁业网就定这一版了，再不要改了。彭洪波说到这里，忽然凑到了黄海山身边，道，黄大哥，我搞了一个中国锁业网，嘿嘿，这也是陈老弟给我出的点子，这个网站我3个月之前就定了，网站没有搞起来，我们的营销先发挥了作用，在代理商那边我一宣传，说中国锁业网是我搞的，31个省的主要代理商都提出要加盟，所以我的网站搞起来之后，不愁没有货源，这么多代理商进入平台，
就我自由的这些商家，一年养我这个网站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而我自己就可以得附加的好处。中国锁业网都是我的，那我的黄金锁肯定就要排在第一位，至少在网络上，我要排在第一位是没有人敢质疑的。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我见彭洪波说到了关键点，当即插言道：彭大哥，今天咱们好好玩一玩，明天我和黄大哥还有谢哥能不能去你厂里参观一下？听说你最近又有大手笔，让我们也看一看，学一学。